安安，我是莫仔。昨天官方举行了卡尔培恩宴会，公布了各种接下来的计划。那么现在我来懒人包一下有什么吧。先是一些现有内容的改良。现在使用马格努斯的时候，现在传送需要经过很多次读取画面，之后传送不再需要经过马格努斯内部世界，可以直接移动到目的地。黑色祠堂将会新增传送按钮，只需打开黑色祠堂界面，选择头目，即可以直接传送到要挑战头目的位置。之后只要身上有指南针，就可以在大洋沙漠直接传送到目的地。沙漠和大洋将会开放导航系统，只要身上有指南针就可以导航。亚克曼与赫斯特里亚废墟的进入将会改善，之后会指定两个入场的地方，从那边进入就可以了，不用再透过找黑洞进入。将会每人免费送一只幻想马，如果上次宴会拿过的，可以选择换点梦境的香炉。将会整合黑石果实痕迹，想要整顿黑沙中过放复杂的道具，所有的黑石都会进行整合，只留下必须的黑石。两种大黑也会进行整合，季节强化材料的季节黑石也会整合，不同种类的果实将会整合，不同种类的肉和血也会整合。种子等级将会删除，而且种子将会可以堆叠。队伍灵药将会整合为一般灵药，一般灵药可套用队伍并持续15分钟。之后在活动结束留下来的道具将会在活动结束后删除，除此之外的任务道具将可以在商店贩售，活动印章将会变成无形化，将会新增活动印章兑换的 UI。将会删除像青铜、锄头等低等级的生活工具。生活等级将会变更为家门共通，预计在明年6月前达成。将会制作一个可以组合道具的独立背包，而原有的背包中打球碎片类别的道具变为可以堆叠。目前觉醒猎场的收入为最高，乌鲁基塔猎场的装备需求高但不够赚钱，所以将会上调乌鲁基塔猎场的收入，提高到符合觉醒猎场的水准。将会新增沙漠灯火觉醒猎场，猎场有亚克曼、赫斯特里亚废墟、监狱和硫磺矿山。黑色祠堂将会新增8-10灾鬼，8-10灾鬼需要用自身装备挑战，可以获得德伯雷卡水准的奖励。将会推出全新的血之祭坛，血之祭坛将全面改版为挑战型内容，阶段越高需要的装备等级越高。德伯雷卡饰品将会改为只掉成品，以前是会掉半成品，需要加上红色碎片和黑色碎片合成德伯雷卡饰品，现在不再需要用半成品合成成品，直接掉落德伯雷卡饰品。将会删除一般贸易，只留下加工贸易，贸易系统将会在日后重组。在将来使用克罗恩十点装也会增加叠层，能够让叠层增加1。工会也将会有很多变化，将会新增工会称号，工会成员达成目标可以获得工会称号，工会任务将会变更为个人单位，肯恩将会新增聚集命令，工会的日薪将会调高到最高每天1亿。将会推出工会庄园，工会成员可以随时移动到工会庄园和返回，工会成员可以使用庄园里的共用料理炼金台。将会推出工会联赛，类似是15人打15人的索拉雷，获胜每人约获得2亿奖励。据点战规则将会重组，占领战将会优化。将会推出新的城主工会坐骑飞龙。搜寻系统将会优化，可以透过任务名称或奖励寻找任务。东饰品和东装备任务将会套用专用 UI， 而且将会再新增一个东饰品的任务，即每个账号可以完成2次东饰品任务。日后季节毕业将会赠送一个流黑心武器，但无法放上交易所。将会删除轻帆船和护卫舰任务的每日限制，轻帆船将可以放上交易所交易。塞琳迪亚主线将会重组优化，将会套用 Remaster， 并会把所有支线合为1。接下来是将会推出的全新内容，画饼开始。将会推出晨曦之国新的地区首尔，是以实际朝鲜时代的法宫为基础进行制作而成。
将会推出城西之国新地区的黑色祠堂新头目，将会以工会为单位挑战头目，将会推出死神武器，可以用黑心升上去，可以透过工会讨伐获得，也可以透过其他方法获得。将会推出新职业，使用剑和烟斗的道士将会在推出新地区首尔时一起推出。将会推出全新冬季服装，全新的圣诞装。最后将会推出新职业智者，没有觉醒，进化武器是两把锤子变成双手大锤。最后这是今次宴会的序号。고민과이제생각을많이했고오늘보여드린변화말고도2024년에더많은변화보여드릴수있게좀노력하겠습니다한해동안정말감사했습니다내년에도잘부탁드립니다정말수고많으셨고요진심으로진심으로감사하고요항상노력하는네그런무대항상준비하고마련하겠습니다수고많으셨습니다전세계모험가여러분들도정말정말감사합니다수고많으셨습니다이상으로갈피연연회를마치겠습니다감사합니다